朋友们好，我是石头。今天我们又来大山里面看一些闲置的老房子了。今天来到的这处地方呢，只有10多户人家，房子结构有的还挺好，但是有的破破烂烂。现在要去看的这2栋房子呢，破损比较严重，也是2栋木房子紧挨着建在一起的。2栋房子闲置的时间大概有13、14年左右了吧。整个寨子呢是建在半山腰之上，视野非常的开阔。今天我是没有拿无人机没办法给大家飞出来。底下有一座水库，大概有好几百亩，这边距离水库大概有300米左右。那闲话不多说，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2栋房子究竟怎么样。这边是村里面的停车场，一路走过来，道路是弯弯曲曲的，而且路边没有任何的防护措施，这些应该是准备要修建一些防护的栏杆，好像是一些镀锌管吧，刚刚拉到这边。这边的海拔是挺高的，600多米。整个进村的道路也挺窄的，大概也只有4米多，接近5米左右。我的车已经开上来了，就在村里面停车场的这块地方。先走到这个停车场的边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环境还是挺不错的。电棚村高坡确实挺高看底下都还有村庄的，实际上底下就是水库了，但是从这个位置我们是看不到。这边直线下去的话有200多米。平时村里面一些年轻人喜欢到水库里面去钓鱼。这座水库大概有70多年没有干过了，据说里面有几十斤的大鱼呢。去年我和我的朋友前行兄弟，我们去里面还潜水了。有个晚上我们直播，在里面看到很多大鱼，包括还有1斤多的那些仿古鱼，还有1斤多的那些鲫鱼，特别多。这处寨子呢建在半山腰之上，所以这边的稻田都是没有多大的一块，而且这边我发现基本上没什么水，稻田也变成了旱地，现在种着一些菜。就是这10来户人家，有木房子，有砖房子，那边好像还在建房子呢。这是村里面的变压器。村子最宽的地方就是这里了。平时村里面有一些什么红白喜事，车子都是停在这边。现在我们要去看的这2栋房子呢，就在镜头的前方。有栋是可以进入的，有栋是大门紧闭。这2栋房子都是土家的建筑风格。之前大家应该还记得吧？我说过土家族的房子它是有吊脚楼的，但是这边并没有吊脚楼，说明以前这边的半山腰之上，估计生活条件还是比较艰苦的，建不了吊脚楼。这边姓彭的比较多。其实给大家说一个我们这边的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现象吧。半山腰上这样的小村子是比较多的，10多户人家。为什么会建在半山腰之上呢？因为在1950年之前，我们湘西这边的匪犯是相当严重的，好多老百姓都是在前几代人吧，就是结伴2、3户去一个山头建房子，后面呢就在整个山头住了下来，慢慢的发展成为一个寨子。所以现在你来到湘西的农村可以看到很多半山腰上，也许连路都没有，但是有一个小寨子住着10、20户人家。以前大部分都是为了躲避土匪的。
那在门口的这个位置啊，我们发现好像是有一座坟墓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应该是一座坟墓啊，是一个土堆，在旁边还用石头垒砌了。所以说这栋房子虽然地理位置挺好，但是确实啊，就在大门口的位置就有座坟墓，但是不正对着大门，在偏房的位置，也在进村口的位置哦。刚好这边是停车场。那我们找个位置走进去给大家看一下，把这个院门给打开。这边里面养的有些鸡。这座房子啊是典型的危房了，这根立柱啊已经全部腐烂掉了，感觉这栋房子都要倒了一样的，上面的瓦片啊都已经开始掉落，而且这边的挑手都已经腐烂，说明上面应该是被雨水浸湿下来的，上面应该是漏雨了。这根立柱基本上全部腐烂了，我都有点不太敢进去啊，确实挺吓人的。那这边这栋房子啊，情况就好了许多，可能偶尔还会有主人家回来打理一下，但是这两栋房子都闲置的时间很长了。这栋房子已经有10多年了，旁边这栋有好几年没人住。整个地面啊没有做硬化的，包括这栋房子的外面也是没有做硬化，长满了杂草，在旁边有一些灌木丛。我们仔细看一下这栋房子啊，到底还有没有修的一些可能啊？好像只有那根立柱和挑手是坏掉了的，那边的瓦片掉了下来。其他的立柱好像都还挺好。我记得去年我们在河边修的那栋房子啊，也是差不多这样子。我们刚去的时候啊，好多立柱啊，包括挑手啊，都是坏掉了。但是后面我们修出来之后，也是挺漂亮的。木房子如果有些立柱、挑手还有领子坏掉，直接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两栋房子是两兄弟的房子啊，紧挨着建在一起，倒是挺宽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门口的视野，很开阔啊，院子很大，可以在这边养点鸡，种点菜。平时闲暇之余在院子里面听听歌，喝喝茶，挺不错的。我们还是走进去看一下吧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哇，好吓人！这根立柱全部基本上没有承重力了，全部腐烂。房子里面都长霉了，地面没做硬化，长时间被雨水泡，堆了一些瓦片。房子的进深大概只有5米多、6米左右。平时就住1楼啊，2楼的话就是堆杂物的。哇，损坏的很严重，那边的瓦片全部都掉了，包括那些瓦条都断了的。这边是一个卧室，中间是堂屋，在那边是留了一道门，可以走进背后的偏房。整体房子结构就是这个样子吧，还是不进去，不从那边看了，大概就这样子。这个村子啊，挺安静的，走进来之后可以听见一些鸡犬的声音，偶尔会有一些人家在讲话。基本上我觉得和我们村差不多吧，
茶余饭后会集中在哪一家坐着聊天，还说说国家大事，这是农村比较常见的一种现象。这栋房子就好了许多，看得出也是一栋很老的房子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整栋房子以前是涂抹的桐油，颜色已经发黑了，但是整栋房子是往后面倾斜的，大家发现了没有？尤其是这一间偏房，也是他们家的厨房吧，这根立柱应该是断掉了，往后倾斜的很严重啊，感觉也是要倒了。如果没来检修，没来处理的话，估计房子也会倒下去。旁边是村里面统一修建的一个洗手间，从这个侧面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啊？哦哟，倾斜的这么严重，这一间基本上要把瓦片拿下来，然后把这根立柱给扶正，重新修一下，还是可以用的。这栋房子整体是往后面倾斜，所以这就是木房子没人居住最后的结果。以前建的房子啊，它的地基确实也没做好，没办法的。像我们家新建的房子都是按着砖房的地基来做，就不用担心这样的现象了。这边喝的都是山泉水，管子直接接到了院子里面。这边距离城里面有26公里，距离乡镇有11公里，交通也是挺便利的，基本上小轿车是可以进来，没什么问题。独门独院的房子，整体感觉还是挺不错的，但是木房子啊，都需要重新装修才能够住人。这大公鸡啊，白天叫，这边养的鸭子，估计也下蛋了。基本上在农村里面，家家户户都会养一些鸡鸭。在这2栋房子的旁边有一小块菜地，现在是邻居家在里面种了一些大蒜苗。这2栋房子啊，就在村口的位置，门口是一条进村的马路，有座土坎，大概高2米多左右，全部都是用当地的一些石头垒砌的，但是我看了一下，中间是没有掺杂水泥的，时间久会不会往下沉呢？朋友们，这段时间我都走在大山里面，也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基本上越偏僻的地方，闲置的房子越多，而且村里面剩的都是老人和孩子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。我们这边过完年之后，年轻人基本上很少在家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现象。你们那边是否也是这样子呢？好了，我是石头，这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点个关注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